朋友，您是否曾经经历到再怎么欢乐的时光，曲终人散的时候，总是有一股无比的空洞感？再怎么快乐的连假，末了之日涌上心头的不是欢乐的回忆，而是一股凄凉虚空的感觉，挥之不去的干渴感，我该怎么办？给我十分钟，我给您得释放的路。大家好，福音满福宝，救恩得来速，欢迎来到这个介绍基督徒福音诗歌的福音汉堡频道。今天我们要用一则圣经故事和一首诗歌来告诉您，挥之不去的凄凉感，就是曲终人散的凄凉感，和人生尽头的痛苦感是怎么一回事。同时我们也要提供您得释放的路。我们先来听一首诗歌。我已寻得一生命泉源，清心活泉流自高天，脱开属地挣扎与纠缠，焕然一隅一林爱泉。何等深深属天地活泉，在我深处永流不断，带来喜乐满足是家天，无人话语能以惊艳。情怀上一隅活水泉源，无需代价，只要你愿，活水供应天丰富无限，引出自己就是哲学。这首诗歌是补充本第250首，英文第523首。 I have come to the fountain of life， 我已寻得一生命泉源。这诗的作者是亚伯·班哲明·辛普森，是1843-1919的加拿大弟兄。他在这首诗歌里，他道出了他因经历了这位主是他的活水泉源，所以他喜乐满足十天家，而且是永流不断，丰富无限。是的，与世上所有的欢乐快乐比较，从主来的喜乐一个最显著的不同，就是世上的喜乐都是有断点的，而且跟随着凄凉的感觉，而主来的喜乐却是不断的。那为什么世上的喜乐是有断点？我们用一则圣经的故事来讲到这一个真理。故事的背景是一次在以色列的祝棚节，主耶稣来到了耶路撒冷。这祝棚节是以色列人每年最后的一个节期，也是最大的一个节期，是在庄稼完全收割后所过的。所以祝棚节是他们一年经营的出产，并在这一天带到神前享受。它所代表的意义是人们一生辛苦经营，然后丰满享受自己劳苦的果实。所以看来还蛮正面的吧。主耶稣他来了怎么样呢？他跟着大家欢度庆典吗？他却是7:37，节期的末日就是最大之日，耶稣站着高声说，人若渴了，可以到我这里来喝。主耶稣并没有随从大家跟着欢庆节期，他乃是更关心我们人的需要，他是高声呼喊干渴的人来喝。然而主耶稣的这个举动却也暴露了今天人世间的一个关键重点，劳苦的一生，干渴的结束。怎么说？刚刚讲祝棚节的本意是指人享受自己一生劳苦的果实，哪知待人真的到手以后，发现人的深处其实是有一个更深切的需求，而节期的末日只是把这个需求给暴露出来而已。人们发现人们其实是没有得着那个真正的需要，所以就干渴啊，干渴。为什么会这样？这是因为人被造时是被造来接受神、经历神，但是人舍弃了神，去追求神以外的人事物，所以人当然是干渴。而当人在追求世上万物的时候，人对这个未知的领域总是带着期望，
人的这个期望带给他期望的喜感，正所谓理想是丰满的，加上人因着接受罪进到人的里面来，人的思想变得昏暗，贪婪妄想等类的思绪也建构在这个喜感上，所以人便被里面这莫名的人生理想老虎追求。然而节期的末日只是把人打醒的一根棒子，不论您追求到手或不到手，若是不要神，那么劳苦的一生，干渴的结束，这是注定的。但这也是在提醒人们，不是这个，人们不该追求这个。是的，这末日是打醒我们的一根棒子，因为世上万物都是有限的，都有末日的这个特质。一包洋芋片刚打开的时候，也许心里想好好吃个过瘾吧，可是当最后一片吃完的时候，那个节期的末日就出现了，内心的虚空感也在。每周的周五，哦，快放假了，好高兴，好期待。周六、周日也许是出去玩，可是到了周日的晚上，节期的末日就把这个虚空感显现出来，好虚空啊！参加的庆典更是这样，好期待哦。可是，一旦曲终人散，那个虚空凄凉的感觉，干渴啊，干渴。照样，人生也是这样。原本期望人生的理想能够换来老年时的安息，结果节期的末日到的时候呢，发现得到的却是虚空、干渴而且凄凉。所以那该怎么办？七章三十七节，节期的末日就是最大之日。耶稣站着高声说：“人若渴了，可以到我这里来喝。”哦，人若渴了，可以到主耶稣这里来喝。第一步，要向主耶稣承认你是干渴的。因为主说，人若渴了，其实每个人都是渴的，但只有承认自己是渴的，才会到主耶稣这边来喝主所赐的活水。怎么喝？信入我的人，就如经上所说，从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来。相信他，信入他，主耶稣便进到我们的里面来。主不只是说我们会解渴，更且是说要从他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来，就是流出圣灵，永流生命。哦，我们也可以像主耶稣那样流出活水，使人的干渴得着解除。分享一个比喻，就是满满的金银而换来虚空的结束的这样的一个比喻。在美国刚开发的时候，因为地广人稀，地价甚廉，那里有一位大地主，他的土地非常的多，范围之大无法计算。于是呢，他就出售土地。他是怎么算的呢？就是叫1000元一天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买主交了1000元之后，可以在他的土地上奔跑一天，一天之内所圈出的范围不论大小都归给买主。然而若不能跑成一圈的话，那一点地都得不到。有一位青年人，他付了1000元代价，清晨就开始跑，跑到12点的时候肚子饿了，他对肚子说，忍耐一下，晚点吃饭，吃饭会耽搁时间，这样土地就不够大了，等到下午6点再吃吧。于是又再跑，继续的跑，跑到了下午的时候，虽然肚子很饿，不能忍，体力也是支持不下去，他还是勉强自己说，再吃一点苦，明天就做大财主了。跑的圈子越大，得到的土地越多，今天苦一点没关系。于是呢，就竭力的加大圈子，再努力的跑。可是呢，跑一跑已经天色已晚，离开出发的地点相差太远。因为若不成为一个圈子的话，一点地都得不到，那不就前功尽弃吗？于是呢，他就狂奔，不要命的跑，哪里想到忽然晕倒在地，气绝而亡。卖主只好把他埋了。这位年轻人所得到的土地是多大呢？他所得到最后的一块土地只是一个2尺宽6尺长的一官之地而已。哦，美好人生的期望换得虚空的结局，不要被我们自己的期望给迷惑了。我们都该来到主耶稣这里，他才是我们人生的目标。而当我们来到主耶稣面前的时候，喝主耶稣所赐的水，这水就是圣灵，赐人生命的灵，他进到我们里面来以后，神也进来了，于是人原初被造的目的就达到了，喜乐就自然滚滚而来。阿们。亲爱的好朋友们，主耶稣在这里高声大声地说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才是人真正的需要，人真正的需要就在这里，
是在于接受神，得着神，信入主耶稣，接受那灵，主给的活水，喜乐是永远的，没有断点的，没有末日的，让你喜乐满足，使添加，永流不断，丰富无限。来到主耶稣前，接受他赐的活水吧。愿神祝福您，感谢赞美主，阿们。我今投靠于洗罪泉源，洗净一切污秽罪愆，借主宝血我罪得赦免，洁白如雪立于身前，蒙神称义非义。家中